谁知道往哪儿走？说是去修水渠，水渠在哪个方向？问前面的人，前面的人也不知道。按编号编队，编号，你们的编号呢？谁是这里负责的？问你话呢！丞相府调令在此，谁管这个场子？小的李杰，骊山陵东段监工，这边归下官管。 5万人现在分成几队？回大人，没分成队，各宫段的人混在一起了，下官分不开。不用说了。第一件事，把集结场分成12个区，用绳子拉出分界线，每个区插一根竹竿，竹竿上挂标牌，标牌写目的地县名。你手底下的监工有几个？17个。叫过来5个，你们5个加上你，6个人先负责6条路线的领队，剩下6条我从人群里现挑。 大人，这上面连路上哪个驿站补水都写了。补水点距离出点几里，到补水点需要多少时辰，每人发水几升，全在上面，照着执行。岳阳的这边，高营的这边，杜县的过来。东段的人去岳阳和高陵，西线的人去杜县和蓝田，南段的人去新丰和临潼。大人，从混成一团到12路出发，总共用了多久？2个时辰。 第二批5万人什么时候到？后天辰时从西县出发。后天不行，提前到明天酉时。明日我把图纸送到监工手上，酉时发。大人，提前1天，粮车能跟上吗？我算过了，能。陛下，截至今日5时，9县累计到位民夫11万3千人，剩余的按萧何的调度表，最迟后天全部到位。水车呢？昨日总出货破百，今日陈少府送来的数字是117台。 上林苑齿轮版水称也出了第12台，老木匠带着2个徒弟，把中心孔的偏差控制到了半分以内。李冉呢？今日卯时，李姑娘带着长公子去了郑国渠主区第90里处，说是要给陈沙池打第1个定位桩。走，去渠上。北端粘入3尺1，淤泥层2尺4。 南端还没量，去量一下。陛下来看什么？看你是不是还活着。活着，还能干。3天够不够？第1座陈池的定位跟放线今天能完，明天开挖1清，后天打防生层底膜。7座池子不可能同时开工，按工段分批上。我把前3座的砌图交给何之后，他能接手调度。剩下的4座谁来管技术？ 这个手册发给各工段的监工，照着干就行，不需要我在现场。南端干入3尺4，淤泥层2尺7，比北端厚了3寸。厚3寸就多挖3寸，防盛层底标抓不变。陛下，回去吧。你的药今天喝了没有？喝了。蒙毅，臣在。 传朕口谕，淮阴那边的事催一催赵安。赵安说韩信还在城中游荡，偶尔去河边钓鱼。告诉赵安，时候到了，把人叫来咸阳。谁负责这段防射层？下官赵顺，这段归下官管。图纸上标的防射体粘土厚度是多少？2尺。你铺了多少？姑娘，这不是工期赶吗？粘土运过来的速度跟不上，下官想着先铺1尺半打个底，等后面的车到了再补。 差半尺，你知道差半尺意味着什么？姑娘，粘土运输确实意味着3年之后，地下水从这半尺的薄弱处渗上来，把整个池底泡烂。泡烂之后呢，风水一来，水压往池壁支撑成立构，整座沉沙池从底下崩开，3万番巨水从缺口灌进主渠，渠地一破，溧阳到高邮之间6000亩良田全部淹没。姑娘，6000亩地上住着多少人？12000口，12000口人的房子、牲畜、粮仓全泡在水里，你省了半工期。 换来的是3年后11000条人命。姑娘，姑娘饶命！下官这就补上。这个监工换掉，换谁顶上？你定。半个时辰之内把缺的粘土补齐，我回来付欠。厚度不到2尺的这座池子从头返工。赵顺，从现在起你不是监工了，去扛粘土。粘土储备点还有多少存量？300万，300方。 不够，从高陵那边的矿点紧急调500车车，今天日落之前必须运到。走南线汉沟那条路，比绕池埠快2个时辰。陛下，粘土补齐之后，防蚀层铺设会延误半天，但不影响总工期。萧何，
从今天起，每一段防胜层拿主管制探一遍，不到2尺的监工当场革职，施工段返工。返工期间这一段的民夫口粮，从监工的份额里扣。父皇，儿臣去帮他扶着。去。你是何人？偏将咸阳调来的。蒙将军在营中吗？有。新来的。上军报道，任北军偏将，我叫张邯。之前干什么的？少府司空属官。哟，新的，甲片上连刀痕都没有，借配挂片的印了。蒙将军在帐中吗？进去吧，蒙将军刚巡完北段回来。末将张邯，奉陛下令前来上谕。之前干什么的？少府司空属官，管工程营建，修池道、修陵、修水渠。打过仗没有？没有。陛下的手令写得清楚，按军中规矩来。军中的规矩就是，偏将到任后接一段防线，人归你管，事归你办，打不打得住是你自己的事儿。封口堡长城第17段结合部，城垣没修完，风速间距比别处大1倍，守军800人。去年冬天拥毒从这个口子冲进来过一回，守堡校尉被射死了，到现在还没派人补。蒙将军，封稿的那段防线从建好就没不漏过，把一个少府的人丢过去，简直是让他送命。这差事末将接了。马匹辎重找军需官领，今天日落前到封口堡。你知道封口堡去年死了多少人？不知道。173个。守堡校尉带着800人死扛了3天3夜，匈奴退了，活着的人刚好够把死人埋了。张偏将，别死太快，埋人的活还没人干呢。这图你是怎么想出来的？末将修了12年公式，每一段城垣的走向和它覆盖不到的角度，走一遍就记住了。瓮城加拒马，封口堡城垣豁口30丈宽，你修个瓮城堵上，匈奴不从豁口冲了，绕你3侧一曲，那巨拦给谁看？拒马不是拦人的，拒马是逼他们改道的。匈奴骑兵惯用西行冲阵，前锋50骑排成锥尖，后面层层叠上来。从这片坡顶到豁口，直线距离180步，骑兵全速冲刺，只需须臾。你怎么知道就这么短的时间？我在少府的时候，管过北疆驰道的路面修缮，3排拒摆在豁口前方60步处，骑兵从坡顶跑了120步后撞上拒马，撞上之后有2个选择：第一，硬冲，马腿扎进拒马桩里，前锋直接报废；第二，勒马转向，阵型大乱，正好成为我军强弩的活靶子。第二，减速转向。减速转向的瞬间，骑兵队形从一形散成扇面，散开的扇面正好暴露在瓮城2侧的弓拟射击角里。每个射击位配10将强弩，射程100步，俯角45度，3个位加在一起，交叉火力覆盖整片扇面。你算过杀伤率没有？算过。按匈奴标准战术编制，一个100人队分成2波冲击，前波50骑。前波50骑撞上拒马后，约有3成选择硬冲，2成被拒马桩挡住马腿失去机动，剩下5成减速转向。转向的25骑暴露在交叉火力下约30交强弩齐射2轮，按4成命中路算，第1轮伤6骑，第2轮杀狼5骑。一个100人度的前波还没摸到城墙根就折损20骑以上。后波呢？后波看见前波的下场会犹豫，而犹豫的那段时间就是守军换弩上弦的时间。匈奴打仗靠的是冲击力和速度，一旦拒马逼停了速度，被交叉火力削了人头，他们的战术就废了一半。封口堡那800人，你打算怎么排？400守城，200轮换，100胸士，100做预备队。这套工事改建需要多少人？城垣豁口的瓮城加拒马加斜墙，总共用工约2000人日。封口堡现有800守兵，加上征调5万修城府兵，10日之内能干完。5000府兵我给你调，今天日落前出发。将军，末将还有一事。封口堡围内处浅沟，末将想在沟口设一座暗堡，
5人驻守，配手弩和巨马，不做正面阻击，只做预警。你来不到1天，连预警体系都想好了。末将骑马从大营到风口的路上，把沿途地势看了一遍。浅沟的位置在距城垣西侧1里半处，走向从西北往东南弯，出口正对城垣的背面。去干吧！陛下，李姑娘在金坑里倒下了。李冉，北段第3层碎石没压实，萧何让他查碎石层底下的粘土接缝有气泡。朕的渠朕来盯。醒过来。陛下来了，那正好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怎么回事？他在标板第3层碎的压实检测线，蹲下去取的时候左腿撑不住了，整个人往前钻，儿臣没来得及，儿臣只来及抓住他的衣领，把他从泥里拽上来。怎么不扎针？陛下，针尖刺不进虚影，他的双腿已经完全，臣的针找不到穴位了。萧何，臣在。从今天起，抽情施工全由你总调度，全县7座沉沙池的工序排期、材料调配、人员轮换，全归你管。你盯现场，跟着李冉这么长时间，你应该也懂了该如何检测。每一段防受层铺完，你亲自拿竹竿探底，亲自查碎石压实度，亲自核对图纸尺寸。从今天起，任何人不许再让他下渠底。儿臣领命。陛下，我没事。你倒在坑里叫没事？腿没了而已，又不是脑子没了。抬上去。陛下，这张比那20张都重要。陛下看完了？看完了。这些天带着符书跑了7、8趟渠上，该教的我都教了。防绳怎么探底，碎石压实度怎么判断，分水闸的绞盘怎么校正，他全记住了。百年水册上面写的东西，扶苏也看得懂。这件事交给他盯，够了。陛下何故这个表情？之前说过，我来大秦不是为了帮你的，不是为了建造大秦的，我是来帮助华夏的。这也是我的职责所在。既然我决定来了大秦，我就一定会尽我所能，尽我的毕生所学，去做好这件事。我跟那些伟人不能比，我也只是尽我所能，做好了分内的事。我只是写了一份保养计划。陛下，我不后悔来大秦，但是我后悔的是，我妈知道这件事后，她怎么办？或许会高兴，或许会伤心、愤怒，我也不清楚。若是2000年后的华夏真的度过了那个劫难，或许会不会。殷然与朕说过，林小满怕朕忘记他，朕不会。不光是你，所有来的后世子孙，朕都会让你们的名字，你们每个人所做的一切都传承1000年，朕一定会。陛下，能不能明日带我再来渭水旁看看？我想再看看。陛下，这是咸阳宫。渠上第4座沉沙池的放线还没完，高陵段的支渠扩宽方案，萧何手里只有草稿，碎石层的压实标准我还没跟扶桑讲透。你的图画完了，手册写完了，百年水册也交给朕了。李然，你用仅剩的时间给大秦修了能用100年的渠，剩下的事儿朕来办。你今夜给朕踏踏实睡一觉。渠修好之后，第1年冬天检修千万别省。朕记着。明日戌时，朕来接你，去看你的心血。
朕的水渠会修完，朕的百姓不会再旱死。陛下，我想去上林园看看。上林苑，清场。第一台水车的样翼就是在这儿拼起来的。老木匠把齿轮装上去时候手都在抖，连试了3回才卡进损位。链条第一次转起来的那声哗啦，我这辈子都忘不了。陛下，我给你讲个事儿。你讲。我大学毕业那年，导师带我们去西北做田野调查。青海那边有个村子叫石窝沟，村里有条渠，是50年前修的。当时全村男女老少齐上阵，拿炸药从山腰里炸出一条槽来，再用水泥糊上。我们去的时候，渠已经废了，水泥老化开裂，山体渗水把渠底泡烂了，根本续不住。村里还剩10几户人家，全是走不了的老人，年轻人早跑光了，去城里打工。我导师蹲在废渠旁边看了半天，站起来跟我说了一句话。他说：“小冉，你知道为什么这条渠废了吗？”我说：“水泥寿命到了，没人维护。”导师摇头，他说：“不对，这条渠废了，是因为修渠的那代人走了之后，没有人把怎么修、怎么养的法子传下去。技术会老化，材料会损耗，但只要方法还在，渠就能一代一代修下去。所以，我写了100年水册。”我导师后来带着我们在石窝沟待了40天，重新勘测选线，用新精益把那条渠修好了。通水那天，村里一个80多岁的老太拄着拐杖从屋里出来，站在渠边看了半个小时。她没哭，就站在那儿看水流。后来她转身进屋，端出来1碗浆水面，非要给我和导师吃。陛下，那碗浆粉面是我这辈子吃过最好吃的东西，我不后悔。来大秦的每一天，我都不后悔。来了，陛下，渠会修好的，水车会转的，关中不会再旱了。明日卯时朝会。臣遵旨。大秦太慢了，李斯，念。诏：龙骨水车与统车之制，自即日起由关中9县扩至天下46郡。凡沿河沿渔之地，2月之内必须完成架设。各郡就地取材制造，图纸由造纸署统一印发。逾期未完者，郡守降级，县令免职。诏：纸张取代竹简之3月期限已过大半，截至昨日，仍有11郡未完成文书缺换。限10日内递交回令至丞相府，逾期主官就地免职，署役连接。诏：3级行政制度自即日起由关中试点正式推向关东6郡。颍川、东海、泗水、刨郡3参郡6郡新任郡守已到位，各州刺史人选由丞相3日内呈报，5日内赴任。诏：造纸署日产扩至5000张，各郡同步设立造纸分署，署令由少府统一调派。分署产出3成供官署公文，3成供学士教材，4成入库备用。诏：以公代镇之制，自即日时写入秦律，列为永制。凡朝廷兴办水利、修路、筑渠之工程，一律以雇佣代征发，按日计酬。诏：少府即日起全面转型，地陵工程已停，鄂防工工程已停。少府自今日起不再是修陵机构，改为民生工程调度中枢。凡水利、道路、学士营建、粮仓扩修，统归少府统筹。诏：各县学士即日起接收平民子弟入学，束修由朝廷担。凡6岁以上14岁以下之适龄童子，不论出身，不论家资，皆可入学。各县学士容量不足者，3月内扩建完毕，经费从少府民生公存款中拨付。朕给了你们纸，给了你们水车，给了你们2种，
给了你们制度，现在朕要的只有2个字：速度。臣等领旨。朕再说一件事，7道诏令里面前6道是给你们的，第7道是给天下2000万百姓的。穷人家的孩子从今天起也能读书了。散朝。陛下，淮阴那边诏安的回信到了。念。回陛下，臣已遵旨向韩信亮明来意。韩信看了偏将印之后，沉默良久，问了臣一句话。他问：陛下为何找我？臣按陛下此前吩咐，未做任何解释，只说了4个字：陛下在等。韩信当场收拾包袱，随臣启程，预计7日后抵达咸阳。大秦的矛上路了。陛下，上郡蒙恬将军800里加急第2封到了，说章邯在风口堡劫了一股匈奴前哨斥候，斩首17星，活捉3人。顿，开刃了。陛下，长公子求见。让他进来。父皇，高陵段第2座沉沙池的繁盛层全部通过过线了，7个测点，粘土层厚度全部在2尺以上，碎石压实度达标，气泡子也过了。萧何亲自拿竹竿探的底，这是李姑娘定的标准，我按她的手册逐条核验的，1条没落。萧何说，按这个进度，第3座沉沙池月底之前能完成沟清开挖，年前7座全部拿下不成问题。李姑娘知道了肯定高兴，她之前一直担心碎石层的接缝有气泡。扶松，李冉消失了。跟朕走。儿臣对不起您，儿臣没有想过，父皇一个人看着这一切的时候，心里是什么滋味。起来。朕叫你来萧满台，不是让你跪的，朕是让你记住这个地方，记住他们做过的所有事。以后这里你可以随意进出，每日来收拾一遍，画像许落灰，木牌不许受潮，竹简每年抄录1份副本，存进咸阳宫的石室里，还有那些衣物，一件都不许丢。儿臣领命。某名扶苏，大秦长公子，001号陈耀，你给父皇续了命，没有你，父皇活不到今天，大秦撑不到今天。002号沈长清，你种下去的东西会养活几千万张嘴。003号林小满，你让父皇答应了穷人家的孩子能读书。今日卯时，父皇把这件事变成了大秦的律法。004号李冉，你教我怎么刨木板，怎么看齿轮的偏差，怎么拿竹竿探局底。你骂我浪费木料，骂我心软，骂我在工地上没用，你说的全是对的。扶苏在这里起誓，你们用命换来的大秦，我会辅佐父皇发展大秦，水车肯定会转，渠也会修好，只会传遍天下，粮也会种满关中，穷人家的孩子会念书的。没有人会忘记你们，只要我活一天，小满台的灯就不会灭，画像绝不落灰，木牌也不能受潮，竹简得年年抄录，你们的衣物一件都不会丢。明日辰时，去渠上钉第3座沉沙堂的基亭复测吧。儿臣领命。陛下，臣有急事。进来。陛下，今日卯时7道诏令发出之后，
丞相府从50到现在已经陈抄了600余份正式文书。臣知道600份不够，7道诏令分送46郡，每郡至少需要3份正本加2份副本，光这一项就是230份。各郡再往下翻发到县，每县1份，46郡合计300余县，又是300多份，加上造纸署扩产的技术规范，还有水车图纸的补充版本，另外以工代纠的实施细则跟学院扩建经费的拨付标准也得算上，总共需要的文书超过2000份。丞相府现有多少书吏？在编书吏47人，加上从各署临时借调的11人，58个人日夜不歇，一人一天最多抄15份文书。全府满负荷干活，一天最多也就870份，2000份文书最快也要3天。3天太慢。陛下给各郡的切换期限是10天，文书从咸阳发出到最远的南海郡，快马走驰道需要8天，扣掉路上的8天，留给丞相府折抄的时间只有2天，2天折完2000份，臣做不到。人手不够就去招。陛下，臣说的不是人手的事。臣今日在府中盯着书吏抄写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件事：7道诏令里有4道的格式几乎一模一样。开头是诏字，接着是正文，末尾是抗制延误者以某某论警，区别只在中间那几行具体内容。58个书吏，每个人从头到尾抄一份完整文书，其中60%的笔墨花在重复的格式上。如果把固定的部分提前弄好，书役只需要填写中间不同的那几行，一份文书的暂抄时间至少能砍掉1半。臣在纸坊里试过了，一块板刻好了能印多少张？臣试了20张，字迹没有变淡。如果用更好的木料，刻工更精细，涂墨更均匀，一块板印100张不成问题。100张，一块板印100张，10块板印1000张，20款印2000张。正是如此。刻一块板需要多久？臣用小刀在纸坊里刻了半个时辰，只刻了20几个字。如果换成少府的玉雕工人，用专业刻刀在硬木上作业，一块板的完整诏令大约2到3个时辰。少府的玉雕匠人手上功夫比你这个丞相精细多少？臣刻的这块勉强能用，玉雕匠人刻出来的字迹应当跟手写的没有分别。李斯，臣在。你知不知道你今晚拿进来的这块破木头值多少？竹简变成纸，是一个女孩用命换来的。纸让大秦的政令从7天变成了2天，让6个郡守连做梦的机会都没有。但纸再快也得一个字一个字抄，你这块东西把抄变成了印。一块板一天能印100份，10个匠人同时刻10块板，一天就是1000份。46郡300多个县，还有2000万人。朕发出的每一道诏令，还有那些图纸教材，都能在10天之内铺满天下。少府的玉雕工匠抽20人出来，明日辰时到上林园东面空地报到，在上林园旁边划一块地搭棚子，案台也架上，再多备些枣木板材。从明天起，大秦多一个衙门，印书房。房主你找。李斯，臣在。第一块正式的雕版刻什么内容，朕不管。但第一批印出来的东西，朕要亲自看。蒙毅，臣在。去跟少府说一声，挑玉雕工匠20人以上，交与朕挑选20人。另外备足枣木板材，不够就去砍。陛下，有一800里加景饼，是齐地来的800里加急。博士淳于越从齐地启程回京，说是听闻朝廷推行纸张取代竹简，特来面圣觐见。淳于越，70学宫领袖，扶苏授业恩师，就如其志，历史中钟，鼓吹分封。他到了吗？最迟明日午后抵京。陛下，要不要让人在城门外拦下来？不拦，让他进来，朕亲自见他。陛下，此人性情执拗，又是长公子的旧师，若当面顶撞陛下，他来得正好。印书属刚愎，不可能只雕刻一个模板，朕需要一个精效的人。那些旧儒认的字比谁都多，朕不能白养着他们。明日午后，淳越抵京后直接带到前殿，同时传扶苏入殿，不要告诉扶苏淳于越进京了，只说是征召他即可。陛下的意思是，淳于越教了扶苏10年，教出来一个接到假诏就拔剑自刃的废物。朕用2个月，把那10年的东西全拆了重装。明天让淳越看看他当年亲手教出来的学生现在长什么样。臣淳于越拜见陛下。从齐地赶回来的？是。走了几天？8日。 8天赶回咸阳不慢。起来吧。
你从齐地千里迢迢赶回来，想说什么？朕听着。陛下，臣在齐地时闻朝廷遗旨代检起初不信，后来驿站送来的公文果然是纸质的，臣拿到手上看了许久。清任字迹清楚，正反两面都能写，一张纸顶得上2卷竹简。臣不得不说，此物确为神物。然纸为神物，经义亦为神物。纸成文字，文字成经义，经成礼法，礼法成天道。臣以为纸之用途，当以承载6经为首物。6经浩繁数百万言，以竹简记之，则重于千钧；以纸记之，则轻若鸿毛。若陛下能令天下儒生以纸抄述6经，统一试读，颁行46郡，则大秦文尧之光可照万世。臣愿率70学宫门人为陛下主持6经教忏，厘定字句，统一事宜。春月，你说6经试读该由谁来主持？自然是臣与70学宫的经师。6经传承数百年，字句考据音韵驯服，非数十年近臣不能通其义理。天下能主持此事者，唯臣与门下诸生。你的意思是，大秦的纸上印什么字，得你说了算？臣不敢，臣只是建议陛下以6经为先。朕问你个事儿，关中今年旱了多久？臣在齐地，不知关中旱情详细。2月。渭水降了将近3尺，3万顷良田差点颗粒无收。你知道朕是怎么解决的吗？你看不懂，没关系，朕也没指望你看懂。你读了50年书，满腹经纶，出口成章，但你不知道渭水今年降了几尺，不知道冬小麦的播窗口还剩几天，不知道2000万人明年春天吃什么。朕不拿6经给百姓浇地。蒙毅，传扶苏。扶苏。父皇，高陵段第3座沉沙池复色全部达标，萧何已签收确认。竹竿探底7个点粘土层均超2尺。扶苏。老师，你这是什么样子？你是大秦公子，帝国储君，天下士人仰望之所在。你传成这样站在前殿里，成何体统？你的玉佩呢？你的冠呢？你读的那些书呢？老师，玉佩搁在曲底会碎，冠带着刨木头碍事，书倒是读了，不过换了几本。老师从齐地赶回来，是为了纸的事儿吧？老师觉得纸应该拿来抄6经，对不对？老师，我问您一件事，关中今年秋天旱了2个月，渭水降了将近3尺，您知道这件事吗？某在齐地，不知详情。那我告诉您，关中9县3万顷良田，冬小麦播种窗口只剩8天的时候，郑国渠主渠进水口露出水面大半截，灌溉量打了6折。渭水沿线117台龙骨水车，3万人以工代针，日夜踩大板，硬是把水从河道里提上了1丈高的岸。这些茧子是我在上林工地上刨刮板磨出来的，一块刮笔用的松木板，废了就少1台水车，少1台水车就少30亩地的灌溉。30亩地种冬小麦，按牛产2担算，60粮食，够户5口之家吃3年。老师教了我10年，教我读6经，教我仁义礼智信，可老师从来没教过我，一块木板废掉的时候，关中有一家人3年的饭没了。扶苏，你这是什么话？仁者爱人，义者宜也，礼者禄也。圣人之道，放诸四海而皆准。你在田间曲底打了几天滚，就把这些全丢了？老师，我在曲底不是打滚，我是在查防税层的粘土厚度够不够2尺，差半尺，3年后池底会被地下水泡烂。溃坝之后，6000亩良田全部淹没，12000口人的房子、牲畜、粮仓泡在水里。老师，您跟我说说，6经里哪一篇能替这12000口人把水挡住？你这是诡辩！6经教化万民，使天下归心，这才是治国之本。你拿曲底的泥来跟圣人的道比，是舍本逐末。老师，我在上郡种了10几日地，父皇罚我去边疆翻地，手上磨出了血泡。而在我知道关中干旱的事情，我想到了我在上郡的日子。老师教了我10年仁义，可仁义填不了他们的肚子。关中2000万人里，有1800万人天天过的就是这种日子。他们不认字，没读过6经，他们只知道今年的粟米够不够吃到开春，今年的水够不够浇完地里的麦子。
你变了。是老师，我变了。扶苏，你觉得你老师干这合适吗？淳于远，朕马上就要设立印书署了，刻板印书，1块板印100，10板印1000张。教这文吏需精通小站与各国文字，这个活儿朕需要人。你那70学宫的门人认字比谁都多，闲着也是闲着，朕不白养人，给朕干活去。陛下，要臣的门人给您刻字。不是刻字，是教巧。你带的那帮人读了一辈子书，认的字比少府所有工人加起来都多，但光认字不够。朕要把天下该印的东西全部刻成版，1块板印100张，10块板印1000张。刻之前每一个字都不能错，错一个字，印出去就是1000个错字，发到46个郡就是46万个错字，谁签的字谁担。陛下的意思，让臣替您看错字。扶苏，你觉得你老师干这合适吗？合适，天底下没有比老师更适合的人。老师，您和门下诸生的学问我不会否认，6基的每一个字您烂熟于心，音韵训必无人能出其右。但您的学问关在书斋里，只有您的弟子能听见。印书署把您教条好的东西刻成版，1天1000份，10天印1万份，天下46郡几百个县的学士里都能看见。您想让6经传天下，靠您一个人一个个的教，教到您闭眼也教不完关中14个县。可印出来就不一样了。淳于远，朕不跟你讨论别的事情，朕给你一个差事，朕给你加单，编书主正参持600支，3月为限，把诸子百家的核心偏帮全部精简校草删九简，去掉那些玄之又玄的著述，只留最干最硬的骨架，编成蒙学读物。蒙学读物？对，给志同启蒙的那种。1字有误，降级；2字有误，罚分；3字以上。淳于远，你要是嫌这活丢人，可以不干。但你走了之后，这活朕会交给别人，别人校准出来的6经，跟你校准出来的天下人读到的版本可就不一样了。臣领旨。好，淳于远，朕让你编的东西是给穷人家的孩子读的，他们的爹在田里刨食，他们的娘在河边挑水，他们这辈子能不能多认几个字，全看你编出来的课本写得够不够简单，够不够明白。父皇，老师他能干好这个活吗？他不干好，朕就换人。陛下，少府那边来报，第1块正式雕版完工了。刷墨。再印一张。这就是你昨晚拿进来的那块木板的最后预设想法，现在实现了。印书署即日运转，第1批雕版除秦律全文与水车施工图外，增列蒙学启蒙读。李斯，你要的速度有了。淳于先生，请留步。过来。1块板能刷成千万万张纸，你那70学宫门人抄一份6经要多久三日。朕用这块板3日印1000份。你那些学问值不值钱，不取决于多少人读过6经，取决于6经里的道理能不能帮人活下去。有一个请求，臣编蒙学读本时，能否将6经精要简编入册，不是原文照版，摘其骨干，配大白话4义，让识字少的人也能看懂。你舍得？臣研了50年的东西，与其烂在书斋里，不如给那些种地的人看一看。准了。陛下，淳于越出门的时候腿还在抖，他回去会把今天看到的告诉他那帮门人。从明天开始，齐地的旧儒会炸锅，让他们炸，炸完了该来干活的还得来。陛下，城门外探子回报，诏安车驾已入灞桥，同行者2人，1人身形瘦长，腰间佩剑。让诏安带他走城北入咸阳，不走正门。
从东侧门进攻，直接到寝殿来。走吧，陛下在等着。赵大哥，关中与淮阴不一样。小民韩信拜见陛下。坐。赵安跟你说了什么？他说陛下在等我。朕等你做什么？你猜过没有？想过。想出来了？没有。赵安的密报里说了一件事：淮阴肉氏屠户当街骂你没出息，跨剑装大爷。赵安说你的手离剑柄只有3寸，但你没碰，转身就走了。朕问你，你为什么不拔剑？若是当街杀了人，小民这辈子就完了。县衙会抓人判故杀，关进牢里，运气砍头，不好修灵做苦役，烂在骊山。那个屠户的命，不值得小人用命去搏。那你的命值什么？赵安还说了一件事：河边漂母给你饭吃必重报。漂母骂你大丈夫不能自食，可怜你不图报。屠户如你不拔剑，漂母赠饭你不忘。你以为朕叫赵安带你来是考你会不会打仗，让你在玉盘上画攻防路线摆阵型？不需要，你在屠户前不拔剑的身影，比任何布阵都管用。这是偏将印，3000轻骑调令，北军华出，少妇配辎重。朕让你去上郡，去边疆。朕不考你，朕直接给你战场。陛下。陛下，小民有一言，陛下既已印授韩信，韩信便将此身尽付大秦。马革裹尸不还，军令如山不退。陛下给3000骑，韩信还陛下百战前锋。起来，明日辰时去北大营报道，领甲胄马米3000轻骑，你自己挑人，朕不干涉。领来人即刻赶话上众。陛下，韩信出殿了，赵安在回廊候着，问是否安排住处。不用，让他城中凑合一晚，明日赶去上郡。诺。陛下，臣有一句话：章邯练兵蒙恬边军，大秦武力布局以后，但韩心高气傲，给了兵权，大秦守得住，但光守不行，匈奴年年南下，6国余孽未清，甚至这种天下，光靠老实人守不住，得有人替朕去拼命。大秦的天下需要疯子去打。不用送，路我认得。走，去上林苑。贺职之前是何职务？少傅印司属官，管12年官印纂刻，带60余工匠。李斯昨晚挑的。昨夜子时程调连夜提人，考了3道题全中。他人呢？臣贺职拜见陛下。你现在手底下几个人？回陛下，臣刚到，还没清点。20个玉雕工匠归你管。第一批刻板内容你看过了？看过了。7道诏令加水车施工图纸，合计20块板，20人开工，3日内完成出版。好，按此流程全力推进。板刻出来不是放着，隔壁一天产5000张纸，1块板日印100张，20板日印2000，10天2万张。从今起，这院子就是你吃住的地方。臣谨遵陛下口谕。蒙毅，朕给后世留的东西里哪样传得最远？长城。长城挡得住马，挡不住字。从今天起，大秦有3样东西同时转：渠在修，车在转，板在刻。大秦速度必须再快些。这一句删。先生，这是《论语》开篇，删不得。6岁志宏认得几个字，你跟他讲说乎，改成学了就练，心里高兴。他们看得懂。先生，这么改，70学宫内人知道了。知道了又如何？我不上船，船照样开，6经就和我没关系了。淳于伯父，外面来了人。谁？城西旧学宫的人堵在书门口，说要见您。多少人？100来个，为首周清晨，说您数典忘租。周清晨，我去看看。
先生不可，那帮人眼睛都红了。他们骂的是我，难道让你挨骂？淳于越，周兄，谁是你周兄？你把六经改成什么了？蒙学杜本，把圣人话改成陆羽，对得起孔夫子吗？恕给望族，斯文败类。周兄，你知道关中金秋旱了2个月吗？渭水降了3尺，3万整地差点绝收，这跟六经有何干系？种地人的孩子第一次认字，认的就是我编的调本。认俚语有什么用？贱民就该安分种地。你护的不是规矩，是你自己。指出来不闹，印书署立了就急，怕学问变废纸。你血口喷人！要骂尽管骂，这部本我编定了。陛下，南坊出事了。说，城西就如100余人堵印书稿，骂淳于越数典忘祖。周清琛，7时学宫的老资格。陛下要不要臣派人驱散？指出来多久了？1个多月。1个多月没动静，现在印书处立了就急了。雕版是官学的墙，这纸是天下的门。纸再快要人抄，可雕版不一样，一块板印1000张。他们钻了几百年的学问，朕想印什么就印什么，所以他们才急着闹。急着闹好，朕正愁找不出他们。不要出散，派人盯着，聚多少记多少。放任他们闹，让他们闹，闹得越大越好。等人齐了，一并算账。记住，一个都不许动。慢着，淳越那边怎么样？淳越把人关在门外，带着门人接着校稿。这个老头儿比朕想的硬。先生，外面骂得越来越难听了，换试纸白岂不更有势？种地的认不得雅字，只懂日出下地日落歇息，就用这句。稿交上去，士林就真没退路了。退路？咱们有退路吗？陛下执意要做，我们拒得了吗？收拢考稿，随我去见陛下。给我撞，把邪物统统烧尽。春种秋收，五谷方登，日出而作，日入而息。敬长辈，睦相邻，知廉耻。1月寒，2月暖，3月播种，4月拔草。淳越做得很好，臣活了70年，前50年都在云端飘着，这几天才算踩到了实地。他们认的字就不会被颗粒蒙骗。你做了一件大功德，臣只求陛下兑现诺言，让穷孩子有书读。朕答应过的事，从不食言。蒙毅，古稿交贺职，1日内必须刻出版。读稿交出去，7时学宫怕要联合上奏。你觉得朕怕一群酸奴逼朕？臣来时，南坊长街已被堵死，他们穿了素服。素服？他们想给谁送丧？备车，去南坊。淳于越出来，毁掉妖旨，烧了邪墓，祖制不可废，经义不可辱。周老，淳于越已经把稿交进宫了。这老匹夫背叛了7时学宫，泥腿子看了书，咱们的经义还算什么吗？绝不能让雕版印出来，1张都不能留。书令，现在怎么办？咱们出不去了。不行，无论如何也不能开门。淳于博士进宫面圣了，很快有转机。给我撞，把邪物统统烧尽！忠臣，冲击朝廷官署是死罪，老夫今日为天下正道赴死。你们不过怕百姓认字，没人再供着他们。庶子敢宰，撞开！围起来！蒙毅，你敢对天下读书人动武？秦律有云：聚众冲击官署者斩，煽动生事者夷3族。法家苛政，暴秦之法，老夫以死明志。吃着百姓粮，不许百姓练字，也算忠良。圣人遗训，礼崩乐坏呀！民可使由之，不可使知之。圣人知道你们这嘴脸，怕要气活过来。有胆子就杀光我们，看你如何交代！踏进半步，便是大秦叛徒。
你想向天下要什么交代？陛下纵容贱物横行，便是左大秦根基。你们这些吸血蛀虫也配谈民心？暴政，老夫撞死阶下，以死明志。想死，朕在，由不得你。贺直，臣拜见陛下。贺直，把案台搬出来。这今日让你们开开眼。贺直，动手。第2章，第3章。这是妖术！一块木板日印千百张，你们的学问不值一提。乱了，全乱了！睹闻声事者，全部押往郑国沉沙池，让他们和百姓谈圣人之道。拿下！暴君，你要断绝文脉！分10块板，2班轮坐，3日装订万册，发46郡。臣领命，必不辱命。全属听令。停工先刻蒙学稿。收字起太深一壶墨修平，枣木刻反字容易崩茶，生僻字拆分刀锋磨钝，走刀慢些。淳于越，你这3日没合眼，老夫合不上眼，怕耽误万世功德。斯文受辱，儒道蒙赦啊！少废话，下去清泥。今日每人2筐。老夫乃当世大儒，岂能做这下贱淫货？长公子，长公子救我等！周先生，可知脚下淤泥有多厚？老夫读诗书，怎知这粗鄙之事？2尺4寸，你们吃的粮，全靠这条渠浇灌。渠底淤堵，关中3万顷良田等水救命。修渠自有义夫，世人担的是天下道义。道义能让旱地喝上水，水车一日灌30亩，那才叫活命。我这双手刨过木，探过渠，你们呢？你们巨人生事，怕的是百姓认字，失了特权。你数典忘祖！圣人是千秋传承，岂容水车可比？圣人教化若不能让人吃饱，便是空谈。父皇说，阻挠大秦发展，就下渠清夷。大秦的律法就是最大的规矩。发竹筐铁窗，谁敢停工，按军法处置。遵公子吩咐。我拿笔的手怎能碰这秽物？我背过书，我写过文章啊！读书有个什么用？寡人拼尽骨血，必为华夏撑天。342名旧儒以俗数压制郑国曹基坑。萧何拨的口粮是多少？按苦役最低例，每日1升粗糠，已有2人晕厥。晕了就泼冷水。大秦不养闲人，盛口气就得挖。诺。怎么，怕大秦蒙学挤掉了律法？臣不敢，臣恐百姓只知仁义，不为法党。大秦扫6国，靠的是赏罚分明，令行不警。纸张流传极广，臣恐10年后法家基业危矣。你站起来，跟朕走。你定车轨，是聪明人，但格局太小。你以为淳于越改白话，就是儒家占了上风？大秦蒙学写的是什么？是日出而作，春种秋收。秦律再严密，土里刨食的农夫看得懂吗？刀架脖子会怕，但怕不能让他们安分种地。蒙学教他们守规矩，规矩就是大秦的律法。法家治吏，儒家教民，借儒的皮铸秦法的骨，只在朕手里。印书属是少府官属，朕让他们读什么，他们才能读什么。大秦天下不分儒法，好用便拿来用。臣愚钝，陛下高瞻远瞩，臣如井底之蛙。起来吧，明日去印书署，秦律雕版该出第1批了。蒙学发下去，秦律也要跟着发各县学史。去办你的事。陛
陛下，起风了。蒙毅，扫灭六国靠的是什么？靠陛下雄才，秦律严明，将士勇猛。归增结底靠的是军功爵制。商君变法定20等爵，秦人闻战则喜，斩首即换宅。如今天下一统无仗可打，军功变成了死水，庶民拼命种地也换不来爵位，农夫之子世代是农夫。朕要给天下人找一条路，不论出身门第，朝廷出题，天下同考，有才学者做官。陛下，此法必遭世家拼死反扑。朕清楚，可现在还不是推行的时候。逼淳于越编蒙学、立印书属，都是在铺路。等寒门子弟都认了字，再斩断世家根基。他们把命交给大秦，指望寡人救华夏，10余年了。朕早已不用寡人称谓，你们以命相助，寡人拼尽骨血，必为华夏撑天。寡人定开万世太平。陛下，沉沙池巨坑大面积塌方，下水倒灌，长公子也被埋在下面了。传令，上联所有水车即刻运往第3段居清，再点500悬甲卫随朕去渠上。住手！臣万死，水脉突裂，长公子和300民夫。萧何，起来！水脉倒灌不可强堵，1000人分驻上岸游截流坝。水车到了没有？20台已到外围，即刻可用。架起来，入水端下金坑，出水排荒地。救人，快！父皇，底层岩太硬，工具全报废，儿臣用石夯砸裂了水脉，是儿臣判断失误，致塌方，折损300民夫。才，遇险懂救人，上岸敢担责，朕心甚慕。死者按军功最高规则抚恤，司库补缺口，工程不能停，连夜重勘选线，工期必须补回。臣有本奏。讲。昨夜孤清塌发，折损民夫，臣心甚痛。然臣以为此事绝非偶然，大兴土木，惊动地脉，这女水竟是上天降下的天谴。恳请陛下停工社稷，平息上天之怒。哼，天谴！你告诉朕，何为天谴？会天谴者，上天降怒以惩戒，愚不可及。关中大旱2月，老天可曾下过1滴雨？老天有眼，就该劈开岩壳送水，降什么天怒？水脉倒灌，是岩壳太硬，是生铁巨头太脆，是工具凿不开石头，才用石棚砸裂了岩层。陛下息怒，臣也是为了大秦。为了大秦，就闭上你妖言惑众的嘴！朕把话放在这里，郑国渠1天都不许停，悬线重勘，一坑重挖，谁敢借鬼神阻挠新政，朕就拔了他的皮，丢进水神脉里，亲自去问天。到底给不给大秦让路？蒙毅，上林苑清偿了没有？东面空地已清空，草甸铺好，匠人转移。今夜子时，叫上夏无解上林苑。005号楚征，列金工程师，拜见狮皇陛下。来来来，先让老夫看看，先老夫看看。老头别按了，我壮得像头牛。
这反噬医术压不住，别浪费药材，留着给陛下用。陛下，一本高炉图纸，一本百量膏法。大秦现在的铁，你知道是什么水平？当然，块电液含碳控不住，高了脆，低了软，说白了就是炉温不够，杂质排不干净。这高炉比现有炉高3倍，风箱持续鼓风，炉温翻2倍以上。这风箱和大秦的鼓拿是一个道理，温度上去，烧掉硫和磷，出来的铁才干净。净铁趁热反复折叠锻打，100次以上就是钢。钢做的撅头砸岩不崩，钢叉铲土不卷，钢做的兵刃能把青铜剑劈成2半。你带来的东西，大秦的工匠能看懂？看不懂没关系，我亲手教。走，回咸阳，路上我跟您说炉子怎么盖。陛下，大秦现在炼铁用的什么炉子？少府知铁丝旧当，炉型到矿石产地全在里面。炉高不到4尺，进风口就2窟窿，靠自然通风，温度根本上不去。4成，10把指头3个月扔4把，这根本不叫炼铁。继续。巴蜀矿还行，关中矿石杂质太多，不能直接入炉，必须先碾碎过筛。这道工序大秦现在没有，后世冶工走了2000年，我带的是无数人试出来的捷径。给我15天，我能炼出第1炉干净的铁水。你需要什么？少府所有铁匠。第2，足量木炭。第3，高岭土耐火泥。第4，1丈2高炉的空地。同即刻起，少府铁匠、矿石石、木炭皆由你一人调度。陛下信我，我必尽全力。楚征，这是萧何，有事交与他即可。 5万斤木炭，光窑加民间7日凑齐，脚踏式双动风向，大秦没有。结构不复杂，木匠都会做。活塞用牛皮密封，3日内出第1台样品，痛快。走了，去少府公事。越此县者，皆为废土。1个时辰内把这2座殿给震平了。 自即日起，少府公时所有人员、物资、劳助统归楚征1人调度，其令姚同镇令，危者以抗诏处置。都过来看一下，1丈2，我烧了42年的炉子，炉子高了，炭火的热往上跑，底下的矿石烧不透，而且2侧开风口，风灌进去太猛，流塘里的火压不住，轻了没用，重了炸炉。这法子不成。图纸你看不懂。 那就看实物，谁去给我搬黄泥来？谁力气大？过来2个，让远昌使认知，快速。神火，老爷子，这不是什么神火。 这叫高温冶炼，风灌得够，炭烧得透，温度上去了，杂质就烧没了。今天是个小炉子，做给你们看的。接下来，我再在那里盖一座1丈2的大炉子。不行，这片地的土质太松，高炉1丈2高，光炉体自重就超过3000斤，加上炉廊重添的矿石木炭，总重往10000斤上走。这种松土承不住，不出6天，整座炉子连烧红的炭和铁水一起塌。 把地基往后推10丈，推到那个台子上去。青石板底下是夯实的硬土层，承重没问题。不行，那2座殿是少府的器物图谱库和祭器殿，里头存大秦历代祭祀山川的礼器图谱，还有陛下钦定的9鼎注释，等于动大秦的地脉风水。是啊，万万动不得。老爷子，那2座殿的东西搬出来就行。 房子拆了，里头的图谱换个地方放，又不是烧了。不行，祭器殿的位置是当年少府令请方士测过的，坐北朝南背寇脉，移了就是断了大秦的气团。陛下，这片地的土太松，高炉盖上去，撑不过5天就会塌。后面那个台子底下是硬土层，能承重，但上面有2座殿，得拆。
越此县者，皆为废土。1个时辰内把这2座殿给震平了，里头的东西搬走，殿拆干净，地面露出硬土层。谁讲风水，朕让他长眠于此。就是这个。骊山南第1批高岭土300方，连夜装车，现在全到了。后续每日追加200方，运输路线我重新排过，走南线汉沟比绕驰道快半天。萧何，看见没有？这是什么？石英砂，这个是石宽颗粒。怎么了？你看看这土里头有什么？挺好的黄女啊，骊山南坡的土，咱少府用了几十年了。是啊，这已经是关中最细的黄泥了，别的地方挖出来的还不如这个呢。你们的炉子红了，铁条软了，这些东西不会出事，但我要盖的炉子，炉从温度是你们的2倍以上，在那个温度下，石英砂会膨胀，砂环会分释放气，它们埋在炉壁里头，受热一长，整块耐火砖从内部炸开。这杂质就是炉炸的根儿，就是炉子温差小，可新式高炉温差何止数倍。石英砂受热膨胀，必须材时遇热分释放气，炉壁会从内部炸开。我要需要的耐火炸泥300节朽砂木头，还有细拔布，越细越好。把所有的高岭土倒进木桶里，加水搅烂，让泥浆沉底。石英砂和石灰比泥浆重，会先沉到桶底。上层的细泥浆用瓢出来，过一道细麻布滤网，滤掉残余的颗粒。滤出来的纯泥浆摊在石板上晾干。晾干之后碾碎，再加水和匀，就是合格的耐火泥。先泡，再沉，再滤，再晒，再粘，再和。300方土全过一遍，少说也得7、8天。你不是15天盖好炉子吗？剩下的日子够干什么的？咱少府炉子几十年，从没说过黄米还要洗的。这就黑了，都退后。这只是巴掌大的泥团在小炉子里炸开的，1丈2的高炉，炉屉厚1尺半，从里到外全是耐火泥砌的砖。如果里头混着石英砂哈和石灰，炉温上去之后，若是炸，会整面炉同时炸。万斤铁水烧到通红的木炭，裹着碎砖似石往外崩，站在跟前的人连叫都来不及叫，直接被活活烫成焦炭。拿着这个去丞相府盖印，盖完了分3路抛。4天洗完全部高岭土，木桶2天内到位，人手从骊山那边调，明天午时之前全部到齐。然后呢，滤出来的泥浆我让人摊在少府院子里和高台上晒，秋末日照足，薄薄一层摊开，2天能晒透。萧何，我信你。完美，没有任何颗粒。偏将请进。又是咸阳调来的，上回了个少府属官的，这回又来了什么？章邯好歹长得壮实，干过11年苦力，还能拎得动铁雁。这位一阵风就能吹倒，也配掌大秦军印。站住！我奉陛下之命来拿3000人，不是来听犬吠的。韩信，奉陛下手令至上奏。韩信是朕亲挑的人，给他3000骑，让他自己挑。你了解上郡如今的局势吗？不了解。从萧关到辽东，长城全线4000余里，驻军30万，这里是防线最薄弱的位置。匈奴每年秋冬南下，十有7、8从这个口子进来。你觉得怎么守？蒙将军，这座盘是死局。说清楚。4000里防线，30万人铺开，平均每里不到100人。匈奴选一个点，集中3万骑兵冲击，这100人挡不住。长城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被动防守，永远堵不完所有缺口。将军在长城上修了10年的墙，堵了10年的口子，
堵住了东边，西边又裂，堵住了今年，明年他们换个地方再来。大秦有30万大军，不缺守长城的盾，大秦缺的是一能撕开匈奴腹地，穿插到他们身后的矛。你要怎么做？给我3000轻骑，不守城，不巡边，只练冲杀。 3000人在校场等着你，这3000人是北疆的老兵，你只能亲自让他们服你。将军放心。韩信，本将亲自给你挑出来的精锐，大秦最能打的骑兵，你说不要？韩偏将，下面3000人已经列好了，请吧，上前训话接兵。蒙将军，这3000人，我不要。你说什么？这3000人不适合我。韩信，本将亲自给你挑出来的精锐，大秦最能打的骑兵，你说不要？跟匈奴拼过命，脸上的刀疤比你身上的肉还多，有何自不要？ 你一个连甲都没穿过的人，将军，你挑的这些人确实能打，列阵、冲锋、结阵、防守，令行禁行，他们什么都会。可是他们身上有种东西，已经被磨掉了。大秦兵规天下第一，令出必行，违令者斩，这没有错。正是因为规矩太好，好到他们每一步都踩在别人画好的线上，好到脑子里只剩下了服从。你的兵能跟着大旗冲进匈奴的阵里，可以打得头破血流。祈祷了呢？ 鼓声停了呢，他们要是被扔在草原深处，没后援，没主将，没粮草，身边只剩50个人，前面是300匈奴骑兵，他们会做什么？会按照军规列阵，等待援军，全部死在那片草地上。蒙将军，陛下让我带的3000骑，不是用来列阵的，我要的人是没有骑也敢冲，没有令也会杀的狠角色。军中有没有这种人？ 犯过军规的刺头，屡教不改的兵痞，好勇斗狠的亡命徒，关死牢里等砍头的。韩信，你的脑子被米浆糊住了吗？你要用一帮该杀头的废物组军，陛下给你的偏将印就是让你如此糟蹋的。你到底懂不懂如何领兵？蒙将，此人视国事如同儿戏，3000亡命之徒成什么军？不是领兵，是找死。将军所言极是，败类成军，闻所未闻。 恳请将军严惩狂徒。王礼，将军，打开死牢，打开各营羁押禁闭帐。凡犯过军规尚未处决的，犯过营规关禁闭里的，打过架斗过殴被关起来的，全部提出来，3000人一个不少，全交给他。韩信，这些人里，杀过同亡的、劫过军粮的、逃过的，跟上官动刀都有。军法处分给的最轻的是劳役刑。 最重的是斩立决，只不过排着队还没轮到。确定要？蒙将军，规矩能训出好兵，可是训不出亡命徒。我要的不是会听话的羊，闻到血就红眼的饿狼才是好玩儿。就你，咸阳来的偏将，连个鸡都杀不了吧？小子，你是不是走错地方了？我叫韩信，从今天起，你们所有人归我，跟着我有2条路。第一条，穿过长城杀进匈奴的王请，再在他们的草场上吃肉喝酒，用军功去免你们的死罪。第2条。 死，不敢去的，现在就死。蒙将军，韩信立军令状，3个月，3个月之内，这3000人若不能成为大秦最锋利的一把刀，韩信自己割下脑袋送去咸阳，摆到陛下的案头上。去吧。你们还站着干什么？ 陛下，上郡800里加急。陛下，韩信在军中当众杀人，按秦律，偏将斩杀非战时军徒，需报主将核准。3000虎狼
任而施为。蒙毅，大秦的军法是给谁定的？是给羊定的。羊需要围栏，需要牧犬，需要规矩。可朕的狼不需要围栏，朕的狼只需要吃肉。皮面太滑了，根本贴不住槽壁，有点头疼。师傅，要不再垫一层麻布试试？早垫了，槽壁刨得再光滑些。都刨了3遍了，再刨就薄透了。做出来了。楚先生，这皮子的密封，下官实在是没辙了。让开。锅里装的什么东西？牛脂，平时抹袍子用的。生火，把牛脂烧软。再给我一块。别在旁边看着了，上来拉，一起。老头子，明白了吧？这玩意儿接上风口，炉膛里的炭火永远不会矮下去，稳得很，温度只会一直往上走。这才第1台，照这个法子再做9台，10台全部用木质连杆串联，同步推拉，风力叠加，灌进同一座炉子里。楚先生，10台串一起，连杆一长，前后的节拍对不齐，前面推到底了，后面还没跟上，整套机构就卡阻了。10台串联，按每台活塞形成1尺2算，总连杆长度超过3掌，松木连杆超过2码就会出现形壁，节点处的同步误差会随长度放大。这个问题怎么解决？这才是真正的硬茬子。从现在起，谁也别想睡觉。地基在等正着，洗好的钠火泥在晒着，唯独这风箱拖了后腿，整条线就得停工，谁都别想退。木头是死的，死东西拿来硬连，当然要卡，但铜是活的。3丈连杆不能一根木头通到底，那就把它从中间断开。连杆从中间截成2段，每段不到2丈，这个长度木头不会形变。断开的地方用青铜打一对铰链环扣起来，铜有韧性，前面的杆子推到了，后面的还没跟上，中间这个铜环能吃掉那点偏差。而且铜环外面再套一层厚牛皮，在热油里煮透的牛皮裹在铰链外头起缓冲，力从这头传到那头，中间有铜环吸收偏差，有牛皮消减震动，10台串一起，照样跑。老铁山，把你手底下的铁匠全给我叫过来，这堆废铜全部砸碎，回炉打成铜环，内径3寸，贴厚半寸，每个环留2个毛孔，不用精细，粗糙点没事，能转动不卡就行。得令。你们继续做风上的箱体和活塞，按第1台的法子来，9台，今夜子时之前全部出来。萧何，牛皮要多厚？最厚的那种，鞋底皮裁成这么宽的条子，在猪油锅里煮1个时辰，煮到透心。
照这个模子继续打20个。上人，踩。哈哈哈哈哈！老肖，在老子这里，能出风的就是好东西，管它长什么样。风箱成了，高炉钉基，现在就开挖。第7层往左偏了。陛下来了，吃饭了吗？陛下，炉子后天能封顶。陛下，我是个粗人，虽然我祖籍是江苏人，但是因为父母工作调度原因，我在东北长大，然后养成了大大咧咧的性格。我没读过什么书，只会烧炉子。我老婆刚生了2胎，是个闺女。我连满月酒都没来得及给她办，我签了保密协议，骗她说厂里派我去外地出差，要走很久。我知道我回不去了，我也知道我这具身体撑不了几天，我把命交代在这里，我把我的命奉献在这高炉里。陛下，我不求青史留名，我不求高官厚禄，我主张这辈子没干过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，我就想在临死前看一眼这天下。我要大秦的铁骑全部换上我练出来的钢刀，我要他们穿上最坚硬的铠甲，骑着最快的战马冲出长城。我要他们去把那些未知的疆域全部打下来，要把大秦的龙旗插满目之所及的每一寸土地，要把那些敢于窥视华夏的蛮夷全部碾碎在马蹄底下。我要大秦的战车踏碎八荒，让这生再也没有任何人敢欺负我们的子孙，让后世的华夏拥有最广阔的生存空间。陛下，让我亲眼看看那支军队，让我在闭眼之前看看那支能为万世开太平的无敌之师。楚征，朕一定会让你在走之前听见大秦铁骑的马蹄声。005号楚征，江苏苏州人，冶金工程师，携来高炉图纸，所设10台双动风燃，可解大秦工具之困。续命不在长短，在于事成。已婚配，育有1儿1女，幼女刚生，来时还未满月。够使！开线，10条线。合格，合格。老肖，去歇着吧。陛下了多久了？刚来。陛下，还记得我跟您说过我的闺女吗？我闺女属虎，我还没见过她。在我老婆怀孕的时候，我当时还跟我老婆说，等到闺女生下来之后，我亲手给她打个小虎。陛下，不是我吹，我的手艺在东3省都少有能跟我媲美的。我闺女，我连名字都没给她取好。我走的那天，闺女刚生，我真的好想看看她。我想亲手把这小虎放到她怀里，然后告诉她，这是爹亲手做的，
世上独一无二的，但现在我送不回去了。朕帮你送到后世。成了！别愣着，送侧炉里去，烧红。等一下，今天不是打钢坯了，从钢坯到成品件5道工序。先来第一步，好，夹出来，打，从中间往两端赶，回炉。从这里开始削薄两侧，挤留后刃收薄，磨。差不多了，看好，这叫兔兔烧刃，烧，出来！陛下，这是大秦的第一把钢刃。陛下剑，朕借用。明日朝会议程，少府扩产钢坯事宜，15万大军换装计划。臣有本奏。讲。臣近日查阅少府账目，发现自秋末以来，关中各县铁矿硬塌领土的征调量已超全年定额3倍有余。臣亦复议，征调民夫逾万人，各县牛车调度频繁至极，路上损耗之粮不在少。臣非质疑陛下圣断，只是少府连月来钱粮耗费如流水，各地矿商已在喊苦。臣恳请陛下酌情放缓步伐，以免伤了民力根本。都别动！你们方才说什么？说少府耗费太大，说铁矿征调过多，说朕该放缓脚步。青铜，大秦用了500多年的东西，现在朕一剑劈断它，剑刃完好无损。这把剑是少府3天前造出来的。从今日起，少府全面启动15万大军换装计划，上郡30万边军，北疆各段守军全部更换钢制兵刃与甲片。铁矿不够就开新矿，木炭不够就伐新林，人手不够就从骊山再调。谁再敢拿民力说事，朕就让他拿着轻剑去跟匈奴骑兵拼命，看看够不够用。臣等领旨，散朝。传令少府，从今日起，高炉昼夜不停，钢坯量产的速度再提3成。诺。大秦的牙，今日磨好第1颗，剩下的得1颗接1颗的长出来。修渠的钢糟包在我身上。铁槽日固损237把，生铁过头日损142柄，北军武器炮费5成，薄岩层衣降损耗，生青铜工具。蒙毅传楚征。诺。坐。
郑国姑新选点的岩层比塌方处薄了将近一半，但工具撑不住，日损370余件，少府铁匠房全力修补也赶不上。陛下，这种废铁砍石头跟拿豆腐撞墙没区别。朕问你一件事，那边的钢坯能不能匀出一部分来，先打成修盔用的钢撮？这种破铜烂铁早该扔了，修渠的钢糟包在我身上，10条流水扇的产量，匀3条出来专打工具，2日就能出第一批钢糟。楚征，朕不是不信你，但朕问你一个问题：10条流水线，600个壮汉轮换采风箱，现在这600人已经是3班倒了，上一班的人下来腿都是软的，兵刃的事不急，朕等得起。但600人采风箱已经是这座铁房吃得下的级数了，你再分3条线出来打工具，风从哪儿来？人不够。陛下，人会累，水不会。渭水的流速我前几天问过萧何，秋末虽然水位低了些，但主河道中心的流速依然够。水轮直径1丈，叶板16片，通过齿轮减速之后传到风箱的连杆上，拉力相当于8个壮汉同时踩踏板。一座水轮带10腾风箱，日夜不停，不换班，不歇气，不抽筋，这东西叫水排。水排用水流代替人力驱动风箱，持续鼓风。一座水轮等于8个壮汉，但他不需要吃饭，不需要换班，渭水日夜流淌，那就意味着高炉可以昼夜不停地烧。人力的瓶颈从此刻开始被打破了。楚征，上林苑渭水沿岸，朕全给你。哪一段流速合适你自己选，选完了直接动工，不用请示。蒙毅，臣在。传令少府、丞相府，自即日起，凡楚征征调持人物地，各衙署即刻照办，不得延误1个时辰。诺。水排造出来之后，人力全部腾出来，600个壮汉不用再采风箱了，朕还能把他们调去渠上搬石头。楚征，朕给你7天。陛下，用不了7天。他走的时候，我答应过他，我一定会帮他把大秦的旨延续下去。造纸署里没有公主。我说，那位主子在这儿泡了3天了，咱们也跟着熬了3天，几时是头？一个17岁的小姑娘在这里玩什么？造纸署几10号人干的活，她一个人能顶什么用？别说了，人家是公主，公主想体验体验民间疾苦，咱们陪着就是了。那今天送印书署的纸你验过了没？验，大差不差。连夜赶工嘛，有几张厚脸薄了点的，正常损耗。贺职那边催得紧，雕版不等人，先送过去再说。走，吃点东西，光在这儿看着也没意思。今日送来的纸中，次品率从而日昨的1成不到涨到了2成，清末严重，无法上版。无法上版，请即刻核查。2位，公主有何吩咐？今日这批纸你验过了？验了，都在标准之内。标准之内。这张中段薄了至少2分，刷墨上去，墨直接渗透到背面，正反2面都会废。公主连夜赶工嘛，难免有1、2张疏漏，差不多就行了。是啊，公主，这已经是极好的了。您看关中各县送来的公文用纸，比咱们的粗多了。这1成次品，在你们眼里是损耗，若是放到46郡中呢？你们知不知道这套工艺是谁定的？构树皮泡2天煮1天，竹林用花椒水泡1天防蛀，角姜加黄薯葵根汁纸面平整，石板刷稀米汤方便接纸，薄厚不匀的废掉，起毛的废掉，有结块的废掉。这些规矩，是一个16岁的姑娘用命换来的。
他走的时候，我答应过他，我一定会帮他把大秦的旨延续下去。造纸署里没有公主，也没有老臣，只有纸。达不到标准的，统统滚去郑国涛挖泥，把这2个人带走，革职，今日之内送出咸阳。此事我会起于父皇。有所可。造纸的秘辛，轮子带着主轴转，主轴穿过轴碗，主轴末端装齿轮，大轮带小轮，转速翻1倍。老萧，给我劈300根百年硬木，外加50斤精铜。我要做水牌的主和轴碗，木头不能有重眼，铜不能有杀心。对，3根百年硬木。对，50斤精铜。对，精铜是铸病和铸兵器的东西。少妇全年配额300斤，你一张嘴就要50斤。虽然昨日陛下下令一定要将你要的东西即刻照办，但我还是得先跟你提前说一下。老萧，这50斤铜进了水牌的轴碗里，能省下600个壮汉的腿。600个壮汉一天吃600升粮食，一个月吃18000升。50斤铜换18000升粮食，你自己算算划不划算？木料储备仅够打造3套水牌，3套够了。先在蓝田大营投产，半年内就能回本。百年硬木，关中关林里砍不到300根。骊山陵区有一批封存的营建料，其中有120根百年松木原装，是当年准备做陵寝丈量的，剩下的180根从上林苑修整后的旧料里捡，直径不够的拼接。你那水牌主轴又不是做棺材，不需要一根到底。少妇铸病方本月有一批铸废的铜坯63斤，品相不达铸病标准，但纯度够用。明日午时之前全部送到你那边。别拍了，老萧。等水牌出来了，请你喝酒。不喝。萧何夫妇。老爷子，你们在上待就成。先生，这水。就这。水打在叶瓣上，轮子转。轮子带着主轴转，主轴穿过轴碗，主轴末端装齿轮，大轮带小轮，转速翻1倍。齿轮咬着曲，连着连杆，圆的变成直的推，连杆推风箱，风箱灌高炉，水转一圈，10缝风箱同时推一下，喂水不停，风就不断。挖！从这条线往下挖引水渠，深3尺，宽4尺，斜面入水，去搬石料，垒导流墙。柔瓦的头目今天得去盯着浇筑，齿轮的木坯尺寸也得亲自搅一遍。3日后这座水牌必须转起来，因为留给我的时间真的不多了。
水！先生，齿轮。如果强行通水，渭水的推力通过主轴传到这主轮上，让整组轮报废。重新消脂一组至少需要2天，但我根本等不及了。昨夜渭水涨了半尺，水漫过河滩，齿轮组下半截在水里泡了大半夜。昨天装好的时候，水位比现在低1把，谁也没料到夜里涨水。底部3组齿牙直接泡在水里，枣木全泡胀了，看样子桐油涂的还是不够。上面的齿还有缝，就底下这3对咬死了。受潮膨胀余量吃了。把齿面削薄，削掉膨胀的那层，重新留出余量。这齿面咬熟了，暂刀够不着缝隙。拆主轴卸齿轮要半天，火烤木齿会变脆，铁锤硬砸直接碎齿，现在根本修不通。我没事儿。膨胀了，得把胶和面削薄，暂刀进不去。轻通软易度，生火容易崩刃，唯有钢材能切卸硬枣木补损刃。这只是应急，等炉子开了，第一炉铁水出了1组铁齿套上去，木芯承重，铁面咬合，就不怕水了。通水！出征，高炉不要停。老铁山，先生，走，回去开炉。大秦的高炉再也不需要壮汉踩风伤了。从今往后，大秦的铁配叫钢了。烧了一辈子炉子，从没见过砖缝里面竟能透出蓝光。开炉！所有低温难处物质全部高温氧化，从炉顶烟道排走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从今往后，大秦的铁配叫钢了。听闻楚征1日未曾进食，还要商议郑国厂所需钢杵数量，特地过来一趟。哈，老萧，你吓我一跳。这个是我新学的一种戏法，叫障眼法，看着吓人，其实没事儿，就是皮肤上涂了点透明的。方才绝非戏法。楚征四肢正在消失，李冉无故失踪，多次询问扶疏，只说他不会回来。刘季通晓各类杂耍，从未听过此种障眼法。陛下曾说大秦等不起，不去找陛下，也不询问旁人，此事只能我一人藏在心底。钱粮调度，水车架设，造纸量产稳步推进，大秦日渐兴盛。陛下，萧何求见。进。陛下，本月的各项工程钱粮汇总已审核完毕，国库当月余粮4万7千担，
完工后届需12000担，做得很好。小何说。还有事？臣，陛下，臣想问陛下，有一个人的去向。什么人？陛下，臣想问一下，李冉李姑娘现在身处何处？沛县11年，小吏素来守分寸，今夜所见景象，让我不得不打破规矩追问。萧何，你看见了什么？回陛下，臣刚刚去了楚先生那里，臣看见了楚先生的四肢正在消失。萧何，你管账管得很好，朕都看在眼里，但有些账你是算不清的。你不需要知道他们是谁，也不需要他们从哪里来的，你只需要一件事：他们是大秦的殉国义士。昔日蹲渠底吃竹竿劳作的李冉，日渐消散四肢楚征，原来皆是殉国义士。这便够了。退下吧，你做好自己的事即可。再有任何逾越，朕斩了你。臣明白了。楚先生，这是50把钢锨，全都在这里了。走，去见陛下。陛下，楚征求见。让他进来。陛下，昨日打造的50把钢钎全都在这里了。今日若是加快一些速度，1日200把钢钎也绰绰有余。今日能造200把？能，陛下。现在水排已经建好，工事的钢坯数量足够，200把或许都是少的。钢钎50把，800里加急送郑国堤第3段真坑即可投入，且每日工完要符数收回，绝不可少。备快马，今日午时前必须送到扶苏手上。岩面上密密麻麻全是坑，但却没有任何一个能超过1寸的。我知道楚征也是穿越者，所以我在等。我在等着那个名为钢的金属能给我一个惊喜。孟尚卿，这是……哎，钢灸，这是钢灸。入手的瞬间感受到与青铜生坯的差距，钢撅更重，刃口一条白线从刃间延伸至2段，10几日上千把工具折断，工期停裂，绝望。青铜双坯从未打出这般裂痕。这是何物？这东西为何会比青铜还硬？来，49个壮夫，每人1把，跟我上！砸！再来！停滞了5天的工期，在这一刻彻底打通了。大秦万年！闺女啊，爹把活干完了，有水盘持续送风，再也不用3班倒连轴熬人。师傅，楚先生又在鼓捣什么呢？别去打扰他。嘿，你们过来！愣着干什么？1人1把，拿着。这是用鱼缸打的，校直齿轮，修整刃口，敲铜铆钉，以后这把锤就行。以后炼钢打刃校准，靠的就是手上这东西。再过4、5天，我就不在这儿了。楚先生要去哪儿？楚先生，您是被牵走还是？问那么多干什么？
哭什么？老子又不是死了。从今天起，你们是大秦第一批会炼钢的铁匠，是我亲手教出来的。知道意味着什么？天下铜匠、铁匠、银匠加在一起不如你们。将来大秦的兵刃、农具、水利、器械，全得从你们手底下过。在我眼里，你们比酒精还值钱。年轻人听不懂，但老夫活了大半辈子，这番话像遗言，比老汉用了42年的那把老伙计顺手。这身子用了35年，在后世钢铁厂扛过锭模，在高炉前烤过火，在车间昂过通宵，现在正一点点变美。高炉建好了，水排转起来了，流水站在跑，钢坯一批的出，钢线到了渠上，该交的全交了。百炼钢法工序已经让老铁山抄了3份，一份存少，一份锁铁柜，一份交萧何。闺女啊，爹把活干完了。陛下，郑国急8百里加急。父皇，50把钢钎投入仅1日，严格曾以嚼穿4丈深。此前半月总进度不足2丈，今1日见是2倍之数，民夫士气大振，工地高呼大秦万年。明日起，流水线钢漆产量提至每日300把，沉沙池施工优先供应。够快了，仅得3时辰休息，国事不能耽搁。陛下，卯时了。走。大秦要无敌于天下，朕比你们任何一个人都想。陛下，这是少傅公事最新产报。钢壁巷自水排运转至今第5日，累计产出钢坯1900余块，已断成钢掐600把，剑坯120条。陛下，臣有一言。临风是王离亲信，特准甲胄上朝。陛下，钢剑修剑性收而断，此乃天字神兵。臣恳请陛下将上30万大军的青铜剑全部替换为钢剑，如此，我大秦必可打穿匈奴王腔。臣附议，臣亦附议。匈奴年秋冬犯边，今年若能以钢兵迎敌，必能一战定乾坤。林将军，现在的钢坯日产300把一块，哪怕是以后能达到日产500，上郡30万大军若是全部换上钢剑，你算过一共要需要多少匹吗？一块钢坯能断2把剑，一共需要15万块钢坯。而林将军的意思是，这钢不用去建造郑国陶，不用去打造农具，不用去做发展大秦，反而要去打造钢剑。而林将军，到时究竟是打算用什么喂饱上郡30万大军？丞相何必如此？匈奴一旦被歼灭，北疆便再无战事。那些钢巧钢犁，以后慢慢打也来得及。来得及。春耕物一季，关中秋粮减30%，30%是多少？600万，600万只粮食没了。2000万人里有多少张嘴要挨饿？林将军算过没有？打下操场什么都有了。打之前呢？兵马未动，粮残行，粮草从哪儿来？纸上谈兵，匈奴穷人都死光了。渠修不好，地交不上，明年开冲，2000万人都死光了。明年开春，2000万人喝西北风。今日所有争执全在预料之中，李斯是我提前授意出面。你们吵够了没有？大秦要无敌于天下，朕比你们任何一个人都想。但大秦2000万张嘴，连饭都吃不饱的兵，拿了钢剑也是软脚虾。匈奴该不该打？该。什么时候打？粮仓满了再打。即日起，少府所产钢坯70%拨给郑国与春耕。筑钢，打犁坊，让修渠的人有家伙使，让种地的人有好犁翻土。剩的30%拨给军中，打造兵器。今日之事，朕意已决，所有人绝不可因一时战功而罔顾农桑，听见了吗？臣等领旨。三朝。土豆红薯之事一直记挂在心，关中第一茬收获容易，推广至全46郡却要数年，此事急不得。当下只能先修好郑国旗，保障明年春耕水源。水有了，粮就稳；粮稳，人心定；人心定，大秦方能出兵远征。